今天再跟大家聊聊一个乒乓球节奏的问题，就是我们打球的节奏总是随着对方的改变而改变的。当对方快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快；对方快，我们不能慢，慢我们就顶死了；对方慢，我们就快，就对不上点，是吧？对方大动作，我们同样也是大动作；对方小动作，我们同样是小动作。这个都是我们乒乓球节奏里面要遵循的规律。再有一个的话就是说，我们球离身体越远，我们越不好控制；球离身体越近，控制的就越好，是吧？我们动作越小，球就越稳定；我们的动作越大，威力大，但是我们失去的稳定性啊。有的时候要取舍的，有的时候我要机会球我大动作，好吧，我把动作打开，动作力量打开，那么我能够最大化的进攻。那么如果说是对方过来的这种球的话，速度非常快，他的动作很小，我们又有用大动作去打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那个就不是很实惠的打法，就应该我们就是小动作啊，这个是大动作小动作。那么的话，在事实上我们在训练的过程当中都通常是要求我们有这些变化的，就是对方快我们一定要快，他快我们一定快，他快你慢顶死了，对吧？对方当对方过来的球慢一点的话，我们又快，我们就提前抢球了，是吧？这些大家都是要注意的。这个就是我们乒乓球的节奏，在平常时训练的过程当中，我希望大家都是要经常练到一些什么球呢？快慢结合，高低结合，对吧？转不转结合，是吧？有落差的结合，比如说半高球突然来一个半高球，突然给一个快的，或者快快快突然给个慢的，或节奏慢一点的，或者加旋转的啊，加落点的，各种各方面的变化有。通过这些变化练习，你在打比赛当中就不成问题了。好，关注我，学习更多的乒乓球知识。